好啦，首先好多谢咁多位家长同同学咧抽时间嚟参加我哋个经典曲目赏析音乐分享会嘅。咁其实咧，我哋中心嘅李冰老师同李慧阳老师喺上个月咧，佢哋都参加咗2017至2018年嘅钢琴考试曲目讲解会嘅。咁佢哋都总结咗一啲心得同经验，想喺今日分享俾咁多位同学仔听嘅，因为咧今日参与表演嘅同学咧，大部分都系会参加 ABISM 嘅考试嘅。咁我哋亦都准备提供一个平台俾大家做一个考前预演嘅准备咯。然后活动嘅最后咧，我哋会有一个大合照嘅仪式，同埋都会颁发一个证书同小礼品俾大家作为纪念嘅。咁就希望各位同学可以留到最后欣赏埋其他同学嘅演出，咁样相信对你哋嘅音乐鉴赏能力咧都会有好大嘅提高嘅。好，接落嚟咧，我哋事不宜迟，有请我哋嘅中心嘅资深钢琴导师李冰老师为我哋讲解嘅，有请李冰老师。家长和同学们大家晚上好，今天非常感谢大家来参加这个音乐分享会。我们今天晚上的音乐分享会呢，主要是给同学一个表现的机会，因为我们在座的大部分同学可能马上就要参加这个月底的英皇考试了。其实呢，大家不用太紧张，因为我看刚才大家试琴的时候啊，都有一点点稍稍的那个紧张。我们今天晚上也是大家在一起的一个分享和交流，所以不用太紧张。包括那天考试的时候，
放大家首先就是心态非常的重要，要放平稳心态，这一点就是非常的关键。本身其实我们这些如果可以老师允许，就是或者鼓励你报考英皇考级的话，就是对你们的钢琴演奏和表演的水平是有一定的认可的，大家都是有一定的表演的经验，然后呢演奏上的技巧上也是有一定的基础的，所以我们才会建议你们参加这个英皇考试的。所以大家一定要对自己充满信心，首先自己对自己要非常有信心啊。好的，那么接下来呢，我想就刚才吧，刚才的表演和平时的我们上课的过程中会出现的这种考试一些问题，我想先今天我们在演奏之前先来说一下。那么考试的时候呢，其实这个英皇考试跟我们大家平时参加一些钢琴类的比赛和一些选拔类的这种考试还是不太一样的。英皇考试它本身对于考生来说呢，是一种鼓励性质的，它是鼓励小朋友在课文化课学习之余呢，有一个器乐演奏的这样的一个特长。所以说呢，我们参加这个考试呢，考官一般对于你们的这种态度呢都是鼓励为主的。所以说我们在进到考场的时候呢，首先自己要非常有信心，你的态度要是很积极的，你就会影响到考官对你的这个印象和态度。一般来说，就我们以前就是这么多次考试的经验看下来呢，大部分的考官都是非常非常的友善，然后对同学是的态度是非常鼓励的。那如果你在进考场的时候给他一个非常非常开心或者非常享受这个过程的这种回馈的话，我想这个效果应该就会更好一些。所以说我们在进考场之前一定要深呼吸三次，把自己的心情放轻松下来，不要紧张，真的这个考官他就是在鼓励你，给你一个小小表现自己的机会，而不是真正意义上我是要挑你的问题，看你的演奏中有什么毛病或者你的技巧有什么问题，他也不是抱着这种心态，其实就是鼓励大家，给大家一个自我认可的机会。所以自己要首先非常积极非常自信，然后进到考场之后呢，旁边会有一个翻译的姐姐，一般都会有一个翻译的姐姐或者是哥哥。那么考官在这个过程中他会有一些交流，比如说在音节部分呢，他会有要求你弹什么调性的大调或者是小调或者是半音节或者是爬音，他会有这些要求。如果在你没有听清楚问题的时候，不要慌张，就不要模模糊糊的我就凭我自己的感觉弹，一定要问清楚到底考官要求你弹的是哪一个部分。如果没有听清楚，你可以就是大部分同学都会英语啊，你可以自己跟考官沟通或者是问翻译，这个都没有问题的。一定要听清楚要求再开始弹，不然弹错就算是你的咯。但是你要是问清楚了的话，考官是非常非常欢迎你们提问的啊。好的，然后呢接下来的问题就是在演奏中，我们刚才的表演里边，我觉得好像大部分同学一到表演或者是考试，最重要的两个问题吧，在演奏方面，第一个就是在演奏的时候会突然的中断，就是你可能平时练习的时候没有发现这个地方，哎，我怎么会断呢？或者是你练习的时候也会有断的情况，这种时候该怎么办？那么首先呢，我们平时扎实的练习是最重要的基础，就是你平时练的时候就是对自己就很有信心，在技巧上不存在问题，那么考试的时候你自己就非常有信心。那不是100%都能保证我平时这里不出错，我考试就会突然出错了怎么办。一般呢我们中断呢会有两个解决方法，要不就是你如果可以直接接下去就跳过忽略直接往下走，但在有一些快速的音节下行或者上行音节的这种片段的时候，你一旦断到那里很难就接下去了，所以呢大家就要快速的在前边或者是后边找到一个乐句的开头的地方啊，就是那个上边那个圆滑线
开头的地方，离它最近就是离你断的这个地方最近的一个乐句，再重新开始，尽量避免在太远的地方重新开始演奏，这样就会觉得有点拖沓。所以说呢，就近找到一个乐句的接口开始演奏。当然如果你能接下去，就是不间断的接下去，跳过这一两个错的音继续往下弹，这种情况是最好的。但是如果断在那种快速进行的音节片段的时候，这个就比较困难。这个时候呢，你就自己啊，就近找到一个乐句的接口，这个就是要看你对谱面的熟悉和熟悉程度了。所以说呢，我们在临近考试时候的练习，大家一定要注意，不要觉得我这三首曲子现在已经练得非常熟练了，我不需要单手了，或者是我不需要节拍器了，我就凭我自己的感觉弹，这个练习方法是非常不好的，特别是在临近考试的时候。越是到考试的时候，大家一定要在静下心来，单手的练习，单手跟节拍器的练习，这种非常重要。因为经过这么长时间练习，很多的乐句片段大家其实已经是模糊了，弹到这里的时候，我凭的是自己的一种感觉往下走，那么在考试的时候，这个地方一旦断了，你就会愣住了，你不知道你断在哪儿了。所以说呢，我们现在临近考试这两个星期，大家一定要多单手练习，两个手分开跟着节拍器，这个目的呢就是让你自己再强化一下音乐的片段，就把模糊的地方你再确定一下，就像 copy 一样，把这些音符再印到你的脑子里边，就是我断在哪里了，我马上知道我是错在哪儿了，可以很快的接上，这个很重要。另外一个就是跟节拍器，跟节拍器不要觉得我现在自己速度已经非常成熟了这就是我接下来想说的问题，就是我们这个速度，一般比赛和考试的时候速度会有两种问题，一种就是拖沓就是进了考场速度会不由自主的拖慢比你平时的练习，这种呢可能会有30%的同学吧比你平时练习的速度慢，这种同学可能属于比较谨慎的，这个时候呢就没有达到比赛或者是考试要求的速度，这个会对你的分数有一定的影响另外一种情况呢，也是绝大多数同学会遇到的情况，就是一上来特别快，自己控制不了的快，我们刚才有的同学就出现这样的问题，就是到了跑动的时候，大家自己已经控制不了自己的双手了所以说呢这个呢其实还是平时练习的基础是最重要的多练习，这个是你自己练习的越熟练，对自己考试的时候就会越有信心，你的掌控力就越强，这是亘古不变的道理。那么到考试的时候会出现这种突然的控制不了的速度，那么我建议你自己对自己首先要有一个了解，我们为什么今天要举行一个这样的分享会呢，就是让你在公众就是大家的面前先演奏一下，我感觉一下，我对自己有一个判断，我是容易一上手就快的那种，还是容易一上手就慢的那种。如果是快的同学呢，那你考试的时候就要自己告诉自己放平稳心态，我要控制好我的速度。如果是一上手偏慢的同学呢，那你就跟节拍器吧，多练习然后上手快的同学，我还是要再说一下这个真的是要控制好自己的心态，我建议大家进去考试的时候呢，更多的心思要放在这个谱面的处理上，就是你要多想你自己的谱子就不要太多过多于把自己的情绪放大，哎呀我好紧张呀，或者是我怎么样，这种情绪不要放大，就是你的思想多放在你的谱面上多考虑一下谱面的问题，这样可能会缓解一下你的紧张情绪。然后呢就是还是要多跟节拍器练习练习一下开头的速度，有一个惯性的速度，比如说我一上手开头的部分我容易快，那我就这个部分我在临考之前的两个星期的练习中，我多跟节拍器让自己形成一个惯性的速度然后呢考试的时候呢自己也给自己一个心理暗示自己比如上场之前你可以自己听一下那个节拍我要开始弹这首歌了，我自己心里要拍一个拍子，
我什么样的速度开始啊，就是自己找一些小的方法啊，把自己的这些问题克服过去。平时我们临考前你可以在家里边啊多演奏给爸爸妈妈自己的家人，哎，一个小型的模拟，就是模拟的这种现场，就是你这种场合经历的多了，到现场的时候呢，你自然就会对一些突发状况有一些自己缓解的一些小的方法啊。好的，然后这个是在考试中的一些临场的心理上的问题。接下来我还想说的一下就是三首曲子这个演奏风格的问题。我觉得我们的学生呢进去考试最大的一个让考官不能给你高分的问题，就是我们三首乐曲你的整个的演奏风格没有区别。其实我们上课的时候已经很多很多次强调，为什么英皇考级它分为 ABC 三个部分，每个部分选取一首，那么这三个部分是分别代表了不同时期和不同风格的音乐。大部分同学弹的演奏听起来真的是一个人在弹，三首曲子都是一样的，没有分别，就在音色上还有在你的这种乐曲的整体的把控上没有分别。其实我们上课说过很多次了， A 部分的曲子呢是早期音乐，巴洛克或古典时期的啊，这个时期的音乐呢音乐的层次就是强弱变化不是非常的对比不强烈，然后呢踏板用的会比较少，乐曲的音色要求比较简单均匀就可以了。为什么呢？因为那个时候它的钢琴呢跟我们现在的钢琴还是不一样的，它在音量上和踏板上和现在的钢琴的这种技术是没有办法比的。那时候钢琴音量比较小，踏板也没有这种效果，包括演奏中的跳音这些效果那个时候的钢琴是做不到的。所以说特别是巴洛克时期的作品，所以说我们在演奏这个时期的作品我们就要模仿当时的音色，你的脑子里要想到的是那个时期的那种画面，而不是所有的曲子我弹起来我的脑子里想的都是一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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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音符，就是我们太把这个演奏音符化了，而没有从整体上从音乐上从音色上去把握它。我觉得这是我们很多同学一直在练习练习练习考试然后却没有拿到很理想的分数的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大家的三首乐曲听起来都是一样的，都是一个人在演奏一样的东西，没有差别啊。第一 A 部分呢就是我们大部分都会选择现在的就是从2010年以后吧，2010年以后的这种选曲上我们可能会古典时期的会比较多一些，因为大部分的同学都不太喜欢巴洛克这种辅调音乐，我们平时练的也会比较少，所以我们就选的古典时期的作品比较多一些。那么古典时期的音色就要求很干净然后流畅简单，不需要加那么多踏板，不需要很对强弱的那种很强烈的对比，你只需要把谱面的东西干净流畅的完成就可以了啊。均匀的音色，然后克就是踏板上，有的同学会在这个时间就觉得在连音的地方踩一些踏板可能就会好听一些，那这个时候呢这种音色就会听起来过于混淆，没有达到那个音色上的要求啊。B 部分呢我们一般选的都是浪漫时期的作品，那么浪漫时期的作品呢是音乐发展最鼎盛的时候，那个时候的作品呢丰富了非常的非常多，然后音域的跳动啊强弱的对比啊情感的处理啊和声非常丰满，这些我们同学在演奏中大部分都没有注意到，就是我就是看到这个谱面上两个手在一起是这样弹的，我把它的节奏和音对下来，但不仅仅是这些，我建议你多去听一下那些音响，不单单是你演奏的这一首曲子，就包括这个时期的作品，这些作曲家的作品，你多听，多听才能产生感觉。你自己平时没有听过，你只见过这个符号化的东西，你不能把它产生一种
音响的效果，所以你自己就无法去表现它。所以说呢，我们在考试的时候一定是综合素质的要求，并不单单是你把谱面上的东西表现出来我就可以拿到分数了啊。自己有时间走在路上，放学下上学放学路上都可以去拿来听一下，边考试的时候考前吧，我希望大家能够进入一个状态，就把自己整个的那个积极性调动起来啊，多听一下这个时期的作品，它的情感是非常丰富的跳动的，而不是大多数同学那种机械化的，这里是弱了，这里是强了，然后这里是大声，这里是快速，这里稍稍慢一点，这个太机械化，你没有加入你自己的理解和情感，弹出来只是很生硬很生硬。我觉得这可能是我们这些考官不太接受大多数同学没有就给到很高的分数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吧。因为我觉得考官特别是国外的考官，他们对这种整体上音色的把握还是比较有自己的要求的，不单单是技巧上。也许你在技巧上我出现了断的情况，或者我的速度没有达到完全的要求，或者怎么样吧，但是你整个音乐的风格上体现到了他需要的那种音色，也许他就会给你高分。所以这个很重要。考试的时候大家都不免会出现一种情况，比如说过快或者过慢，或者是断了，或者出现碰错音的这种情况都不可避免，但是你的情绪你的音乐可以感染到它，那么它就会忽略这些小的细节，它就会在这个基础上对你有更好的印象，它觉得你是在演奏音乐，而不是单纯的就是为了考试，或者单纯的就是为了弹这些音符。我觉得如果能大家在这方面更注意一点的话，可能拿到更高的分数应该是有可能的。然后呢，第三个部分我们一般选的就是二十世纪的作品。二十世纪的作品呢旋律性不是很强，我刚听了一下我们所有的这几个同学选的，基本上 C 部分的曲子大家都是选的节奏性比较强的音乐，有点像敲击乐打击乐的这种节奏，那么一紧张很容易出现节奏模糊的情况，就是那敲击的不是很清楚。然后呢，其实虽然它是敲击性节奏性的音乐，它还是有一条旋律线在那里，一定要永远抓住这条旋律线，不要因为快或者想要表现那种强烈的节奏而把那条旋律的主线给丢掉了啊。我们演奏的还是音乐，音乐就是用旋律来表达的，所以说这个旋律无论在任何时间都是非常重要的啊。C 部分相对来说我觉得好像同学们发挥的可能会应该更稳定一些吧，因为它并没有那么丰富的要求啊，只要把节奏卡对，把那条主旋律线找到应该就差不多了。好的。然后呢我想一下刚才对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踏板啊。踏板呢就是考试的时候进去紧张的时候很容易脚下的踏板就忘记换了，之后音色就会变得比较混乱，所以说这个踏板的运用还是要更精确一点，精确化，就是我们平时练习的时候在哪里该踩哪里该放。然后呢A 部分的曲子除开它谱面上有那个连线加斜杠要求的那个小的段落上你偶尔用一下踏板，其他的地方就不要加过多的踏板。然后 B 部分的踏板呢一定要按照我们的要求把它做到精确化啊。这个考试的时候经常踏板就糊里糊涂的一踩到底，这个音响就会很混乱，这个也是一个问题。好的。那么我们大概就是先提前跟大家说一些这些需要注意的地方，对你上来演奏的时候呢不要就把自己紧张的情绪扩大化，不要紧张，我们全部都是我们自己的同学和家长，大家都是非常鼓励的态度在听你们演奏，非常欣赏，能有勇气到这里来表演，这些都是在家里做了很刻苦练习的，这些都是应该需要表扬的同学啊，都是表现非常棒的，所以说不要紧张，我们只是
有目的的过来练习一下，发现自己的问题在哪里，我是属于哪一种类型的，我是属于容易紧张了就过快，还是紧张了就过慢，对自己有一个这种标准，然后呢在后边两个星期的这种备考的过程中可以有效的解决自己的问题，我觉得那么我们今天分享会的目的就达到了啊，所以说啊，同学们不要紧张啊，大家放轻松啊，拿出你最好的状态来。首先上台的时候就要轻松又自信，要积极，不能拖拖沓沓的，也不能就好像嘻嘻哈哈的啊。我们就是拿出自己最好的啊面表情状态，然后演奏的状态，发现一下自己的问题。但是总的来说，所有的同学还是值得表扬的啊！先鼓励一下，大家给点掌声吧，鼓励一下下边要演出的同学。好了，那我们表演开始了。好多谢晒李冰老师为我哋带来精彩嘅演讲嘅，咁接下来咧就睇下咁多位同学你哋吸收咗几多啦。然之后咧就有请袁逸玲同学上台为我哋表演嘅，有请袁逸玲同学。
多謝曬袁逸妮同學嘅演出，下面有請李欣怡同學為我哋上台表演嘅。Thank you.
多谢晒李欣怡同学的演出啊。好。喂，好的，那个表现很好啊，不用紧张。其实有些错或者是断的地方，你可以忽略它的就忽略掉，不用太介意会有瑕疵或者会有断，然后我就要重新开始，要把它弹的一点错误都没有。可以忽略掉的就继续往后进行，没关系的啊。比赛或者考试的时候出错，这都是很正常的情况，谁都会出错的，不可能100%的，所以忽略掉它，能往下进行就往下进行。但在那种快速进行的时候，你不好接的时候啊，可以我找一个乐句口重新接一下。其实有些和弦啊或者什么，你稍微碰错一个音就继续往下弹就行了，不用管它啊。好的，那继续来吧。咁接落嚟咧，就有请郭旭同学为我哋带嚟演出嘅。
多謝曬各位同學嘅表演。咁有少少遺憾嘅就係孫樂彤同學咧，佢就未能參加我哋個音樂分享會嘅。咁接下來咧就有請周子孫同學為我哋帶來表演。Thank you.
多謝曬周子軒同學嘅帶嚟嘅表演啦。咁接落嚟嘅曲目咧，都係偏向於比較高級嘅曲目嘅。咁為咗方便咁多位同學同家長嘅理解，李慧陽老師咧都會對呢啲曲目進行少少講解，然之後再邀請同學上台演出嘅。咁依家有請李慧陽老師先。好，大家好，今天这个主要是为了给考级的孩子们热身，让他有一个提前的一个预考，然后中间有什么问题还有几天的时间可以解决。那下面弹的会是陈乐怡，他要弹的第一首呢是前奏曲和赋格。那我们弹的时候首先要把握好他的风格，这首作品是英国作曲家威廉阿尔温的一个作曲，他是非常受称赞的是他的电影音乐，就是他写了100多首，其中有一部分是在第二次大战时期的一些文献。那么下面陈乐怡要弹的这首前奏曲赋格就是其中的一首，他主要表现的风格就是二战结束以后他渴望得到和平，希望对美好生活的一种憧憬，然后一种和平温馨的一种气氛，希望陈乐怡能够把它表达出来，观众也能够感受到这种和平温馨的气氛。好，下面请陈乐怡来。掌声有请陈乐怡同学。
好，是杜塞克的波西米亚的作曲家杜塞克的奏鸣曲降 B 调，整个乐曲呢风格是比较华丽，因为杜塞克他除了是个作曲家之外，他还是一个非常杰出的一个键盘乐的大师，所以他的奏鸣曲有很多快速跑动的地方，这些快速跑动呢要把它要求要弹干净清楚，然后要均匀。好，下面陈乐怡给大家带来这首奏鸣曲。Thank you.
常好哈，但是其实他下来的时候弹得很熟了，刚才还是中间会断几次，其实就是还有一个哈，怎么样就都会碰到，对，你下去就是啊，同学们下练琴的时候要注意，要从中间的地方拿出来练，从中间的乐段，你要保证每个地方断了你能继续接下去。你平时练琴的时候不要试着从头到尾这样拉一遍，你每次练都从头到尾，突然你在中间断了，你滚瓜烂熟的可能突然你就会弹不下去了。所以你练的时候分乐句练，从中间拿乐句出来，从中间每个段落的地方开始练，不要一遍一遍拉，这样就避免你弹的时候你突然断掉，整个想不起来了，不知道了这个哈。好，下面一首是富兰克林布里奇的英国作曲家的一首曲子，它是一个短歌，它原来的名字叫快乐南方，整个曲子的风格是比较温馨，你就感受一下好像在南方，从北方突然来到南方，很温馨很温暖，希望这首曲子能带给大家这种感受，陈乐怡也可以沉浸在这个温馨温暖的气氛里面，多去想这个音乐，少有其他的杂念，这样放松自己。好，多谢晒陈乐怡同学为我哋带嚟嘅演出嘅，咁下面咧就有请黎慧阳老师为我哋讲解下准备要表演嘅林博慈同学嘅曲目嘅，有请黎老师。林博慈小朋友表演嘅第一首咧系奏鸣曲，呢个作曲家咧同头先陈乐怡小朋友表演嘅都系一样，都系杜塞克，都是一个同一个作曲家。对，他是除了是个作曲家之外呢，他还是非常杰出的一个键盘大师，所以同样也是他的奏鸣曲。那我们希望，博慈能够表现出他的
开心，做冰淇淋，来吧。有请林博士同学。林博茨小朋友带来的第二首是德国作曲家霍夫曼的一个叫《夜晚之歌》，它主要是你听的听到这乐曲，你会想到夜晚、月光，很抒情、柔和、安静。下面博茨带给大家这一首。博茨带给大家下一首是亚历山大的一首作品，这首作品呢就是它是一个描述小孩捉迷藏的一个场景大家可以回到就是你们又童年的时候童趣很开心，然后大家在一块捉迷藏，然后博茨下面带给大家这一首。Thank you.
非常好，非常好。然后其实博茨下去这两首都弹得很熟了，可是刚才的时候还是断了一下啊。这个就是还有两个星期的时间练的时候，就是要分段去练。你刚才那首捉迷藏就是那几部分，你可以从中间的一段抽出来练，分乐句去练，要不然你弹得很熟到那儿你还会卡住半天也找不着。然后呢下去练一定要记得不要从头到尾一遍一遍的拉，因为你弹的这首曲子你都很烦了，你听着都恶心了，那个问题还在那儿。那你就从中间把它抽出来，从每一句从段落中间抽出来去练，就不要自己已经弹的真的很烦了，这首曲子那个问题还在那儿存在，就要注意这个。一定要就是练琴一定要讲究效率，因为现在你们的那个学习都很紧，没有时间，所以练十分钟你要达到十分钟的效果。那你这个问题在这儿，我今天解决这儿，我就把这一段这一句拿出来，今天我就解决这儿，就不要从头到尾，你会弹得很烦，那问题还在那儿，主要是这个。好，下面于芷莹她没有参加考级，她是下一年会参加七级的考级。她这首曲子呢也准备很短时间，可能一个月都没有，她也没有时间，但是呢有这么好的一个机会，她也能够希望给大家表演一首。那这一首曲子呢是一首夜曲，夜曲呢最早用夜曲这个标题来作为一个歌曲的名字的是菲尔德这个作曲家，爱尔兰的作曲家，他还是个钢琴家。那么这夜曲主要是一个什么的风格呢，就是描述的他表达一种很抒情的夜晚，如梦如诗如幻的一个场景。那么下面尤其夜曲到了肖邦的21首乐曲，他已经达到一个最高峰，所以这是肖邦式夜曲的把他一个登顶了，无人能及。所以每次听到肖邦的夜曲你会觉得哇心里面好酸，你所有触动你所有内心柔软的地方。然后这首 夜曲叫声息小调夜曲，是肖邦在20岁的时候写的，献给他的姐姐的，可是他在世的时候从来没有出版过，是他过世以后才出版的。所以在现在的你买的夜曲集里面一般没有这一首，可是下一年2017年的那个皇家考级里面就摘录了这一首，就选了这首选曲。下面于芷莹带给大家肖邦的声息小调夜曲。
还是非常不错的，他准备的时间很短，七级的一首曲子差不多一个月不到弹出来，还是很不错。虽然中间有些地方哈、啊、有些打结，但是我觉得他这个感觉是找到了的，这个夜曲的感觉是找到了，加油哈！希望下一年七级考的时候你能弹得很好。下面由吴凯琳带来一首巴赫的三部创意曲，希望大家喜欢。好吧，上来吧。很好，然后本来这个是巴洛克时期的巴赫的一首作品，三部创意曲，本来应该用的踏板很少的，但是他用了一些我觉得感觉也还可以，他加上了他自己喜欢的，我觉得还不错。对，正常来说巴洛克时期用踏板会很少，但是我觉得他用的稍微多一点点，因为少一点就更好了，还是很不错的。接下来有一位同学都很希望通过我们今次的音乐分享会将他自己的音乐和大家一起分享的，那跟着下来我们就有请今天的最后一位演出者张子欣同学为我们带来土耳其进行曲的。
非常好，他是去年过了皇家的五级，然后今年他还没有考级。这首是他喜欢的曲子，他自己要求弹的这一首，我觉得他弹的挺好。中间有一段那个八度的，因为他的手不够大，弹不了那个八度，所以把那个八度改成一个高音的那个。一个音哒滴哒哒滴哒滴，所以这个地方好，挺不错的，很好。我觉得都发挥得很好。就是你们上去表演的时候多想音乐，少想其他的。至于下来练的时候，就是要提高练群的效率，一个一个问题去解决，不要从头到尾这样去拉。我觉得好。好啦，咁活动呢就已经进入到尾声啦，下面呢就是颁奖环节嘅。咁就下面有请袁逸玲同学，同埋李欣怡同学，仲有葛玉同学，有周子轩同学，陈乐仪同学，林博慈同学，仲有袁莹，有请今日所有参与演出嘅同学上嚟。咁咧，我喺度讲几句咧，大家出嚟排排队先吓。咁今天非常之好啊，有一个咁好嘅机会咧，俾大家喺台上边先 warm up 一下，尝试一下，试一试水温，睇下自己嘅一个心理状态会系点样啦。咁同埋亦都我哋两位老师啦，都准备得非常之好啊。咁亦都系为大家咧分享咗好多到时临场发挥应该点样去处理嘅一啲心理状况同埋技巧各方面啦，咁相信大家咧都吸收咗唔少，即非常之实用嘅技巧添，而且系咁其中有一点咧，其实我系觉得非常之认同嘅，系李冰老师啱先提出嘅咧，就系一个一入场嘅一个现场嘅气氛同埋一个第一印象。就好似啱先咁樣，大家喺度演奏啦，咁大家沒墮入一個角色。如果你係考官，你會點聽個演奏嘅嗰位同學嘅presentation 咧？咁我啱啱嘅覺得咧，就成場其實大家係發揮得已經係非常之好嘅，但係有一樣嘢咧，通病就係、是、好似成場都籠罩住一個好緊張嘅氣氛啊！大家覺唔覺得？所以今次的时间是给大家一个平台去尝试一下这个经验，那你到时会发挥得更加之好的。那在这里都预祝各位呢，是到时是可以拿到是最好的成绩，发挥到最好，好吗？OK， 那今天呢我们简单有些小礼品是给大家留念啦，同埋有请两位老师一起上来跟大家一起来张大合照的。好，多谢晒今日咁多位同学嘅精彩演出。接下落嚟咧就系师生交流时间嘅，咁同学仔或者家长有咩疑问咧，都可以同老师私底下再交流沟通下咁样咯。另外，我哋出面咧都会有一啲食物同埋饮料提供俾大家嘅，咁大家可以自由动嘅。